小猫猫还玩球球呢，踢球呢，是小胖虎啊，哎呦，技术不错呀，你看你大姐瞬间都穿过去了。胖虎，胖虎，哎呦，大姐一天可兴奋了。胖虎，胖虎，过来，来，你在那干嘛呢？胖虎，去哪儿？他停住了。胖虎来，胖虎，我说话没有小姐姐好使。胖虎，这一个个上蹿下跳的开始了。真嗨呀你们，这小胖虎就是爱玩球球。哎呦哎呦，跑哪儿去了？大姐又来了，可有人跟你玩了。大宝，大王子，大王子已经胖成球了，本来毛就长，然后还特别能吃。乖乖快去抢呀，能不能抢过来，去找哥哥抢过去，悄悄的。大姐一天自娱自乐，还会传球呢，小胖虎，乖乖，乖乖又跑来了。大王子来，嘿，大王子来，过来，你还胖呢，要扭不动了你。你看看你比人胖多少，毛长就毛长，还天天使劲吃，肚子就吃横。哦呦，大王子不能欺负弟弟。哎，生气啦！哎呦，打起来了，这真打起来了。大王子，他太重了，他压着你，压着胖虎，小胖虎起不来。小坏蛋哥哥抢人家的球，哎呦，故意抢弟弟球。大王子，你把球抢走了。